那吸气往上，闭眼，然后眼睛往后收。你要想象眼睛往后收，吐气，吸气，眼睛往后收，吐气，吸气，放下，好，然后这个手先拿起来，然后闭眼，张眼，眼睛张大大，闭眼，庄眼，闭眼，庄眼，3下，好来，那现在平视哦，然后眼睛看上，下来，看下，看上，看下，看上，看下，这样6次，然后向左，1次，1次，2次，2次，那手不要动了我让你动，1次，这样也是6次，左右6次，够6次，然后6次完，眼睛头不动，眼睛斜看，从那边斜看，然后往上就转1圈，转1圈，1、2、3，好，然后从那边再转1圈，从看那斜眼看，然后往上看，往那边看，往下看，1、2、3，好，然后把你的那个大拇指，这个叫睛明穴，睛明穴然后按108下，就在这个鼻子跟眼睛之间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108下。你照108下给它做完。好，108下完，好，那下来就是你这边成立穴，成立，这个眼睛下来的这个地方，成立穴也是按摩108下。好，然后就在这眉毛这边这个叫转直穴，也是108下，眉毛这边。好，那下来这边眉毛后面叫丝子密丝子密线，也是108下，眉毛后面。好，而且童子胶这边眼睛这边就鱼尾这边童子胶也是一样108下。好，那这边迎香就是鼻子这边法纹这边它的这个地方这边迎香穴也是108下。好，那这边完之后呢这边风湿穴耳朵你哪所在？你嘴开个哪所在？这个风湿穴也是108下。
太阳穴也是一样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是那个眼部的这边，眼部的放置机这边哦，也是108下。好，那这边是我眼睛发射的那个反射区啦，耳朵这边这个地方，这边有风池啦、风地啦、风眼这个地方也是108下。好，那这样，然后完之后呢，完之后呢，就那个搓手，哦，搓用这个小鱼，这边是小鱼这边搓，但搓是整个搓，哦，搓很弱，然后温阳，搓36秒钟。好，再搓肉，然后再按，好，再搓，然后再温阳。好，那就这样。你现在看，你就现在就觉得眼睛会比刚才要比较一下，眼睛是不是比较有稍微亮一点？有没有感觉？会。哦，那你没有感觉？我是做完之后我就有这样感觉，然后最后还没有，最后呢，你要看远方一点绿色，远方一点绿色哈，要看差不多3分钟到5分钟，哦，泥视那边要泥视，哦，那最绿色了哈，泥视，哦，3分到5分钟，哦，那这样的话，每天这样做，那眼睛这样，像我现在为止，白内障也没有，青光没有，那眼睛去眼部检查呢哈，正常。